怎么办？周掌柜死了。沈书立核实道：“此事拖不得。”别碰茶盏！凶手还在这里。凶手在屋里。是，从现在起，谁都不许靠近这张圆桌。死者面色青灰，像是中毒，手上无伤，桌面无乱，死前没有挣扎。谁最先发现周掌柜出事？是我来续茶，一进门就看见掌柜趴着。我到时，他已经这样了。3张椅子，3只茶盏，这里像是坐过3个人。掌柜说有客从后门来，不让我多问。周掌柜做茶行多年，平日往来的人不少。林老板，你进门时桌上这盏热茶在哪边？我没留意。在左边，我记得在左边。你为何记得这样清楚？我天天端茶，哪只放哪儿都习惯了。所以今日用了3只茶盏。是，掌柜吩咐说贵客要来。那今日摆出的茶盏也是你取的？是。从哪儿取的？库房。这儿平日只有我和掌柜进。这里原来可是放着东西。铜秤，很重的那只。什么时候搬走的？今早。掌柜说秤坏了，让我挪外头。回去看茶盏，毒在茶里。沈书立，若是茶有毒，谁知道哪杯能喝？凶手知道。啊？那不就是熟人？不是我。林老板，你方才说你没来过？我的确来过，可我只来谈散伙，走时他还活着。你们吵过？是吵过，他要我退出去，茶行只留他一个东家。周掌柜一向如此。你也怨他？没有，我一个伙计，哪敢怨掌柜？急着撇清未必清白，急着辩解也未必有罪。这桌上的茶盏，2旧1新。阿福，这只新盏只有你能取来，你自己也说过，库房平日只有你和周掌柜进。茶盏的确是我取的，却是掌柜吩咐的。他说有贵客要来，让我多备1只。既是为贵客备的，为何这只新盏从头到尾倒扣着，连半点茶痕都没有？所以第3个人是假的。别急，周掌柜的手垂在左侧，说明他用过左手边这只茶盏。我虽与他合伙，却不知他的茶具习惯。可你知道？我知道也不代表我下毒啊。哼，既如此，这案中真相便由我来说明白。铜秤今早被搬走，不是因为坏了，而是因为铜秤挡着茶具柜最下层，搬走它才能取到这只新盏。
周掌柜死前，屋里只有你和他，而那第三个人，是你故意摆出来迷惑我们的假象。我没有。阿福，我问你，周掌柜平日里用的是高盏还是矮盏？矮盏。那这高盏里的茶，你敢不敢饮一口？我没有想害掌柜，没有想害他。那毒茶原本是给谁的？该死的，是林老板。你要杀我？我把有毒的茶放在林老板常用的高盏里，可我没想到周掌柜自己的茶喝完了，顺手端起了那只。为何要杀我？姐姐当年在茶行跑货，替你们揽下了一笔亏空。周掌柜把账全记在他头上，说是林老板点了头，他赔不起，被赶出茶行，又背着债，连住处都没了。那年冬天，他病在城外，没能熬过去。我不知道你姐姐的事，那时我以为账目无误。我若知道周掌柜栽赃，绝不会袖手。沈书立，我姐姐的事还能查吗？能，但冤情可查，杀人不可抵。沈书立，难道你从一开始就怀疑阿福？不，一开始我只怀疑那第三只茶盏。真相自有来处，无需刻意留痕。想让人看见的痕迹，往往藏着谎。林老板，阿福姐姐的事，还请你从实道来。是，那年我本是一个普通的茶商。茶盏虽是撤得干净，可昨日那碗错递出去的茶，谁也收不回来了。